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梦公主姐姐。你们有没有坐过汽车或者轮船呀？有没有在坐的时候感觉头晕乎乎的，还想呕吐，特别难受呢？很多小朋友都有过这样的经历，这就是晕车晕船了。你们是不是特别好奇，为什么人会晕车晕船呢？今天梦公主姐姐就来给大家讲一讲。在讲晕车晕船之前，我们要先知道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那就是我们身体里有一个小小的平衡器，这个平衡器在我们的耳朵里叫内耳前庭器官，它就像一个小卫士，能帮助我们的身体保持平衡，知道我们是站着、坐着还是躺着，是在向前走、向后退，还是在转圈呢？内耳前庭器官里面有一些特别的小结构，比如半规管和耳石，它们能感觉到我们身体位置的变化和运动状态。现在我们来说说第一个重要因素，那就是运动。当我们坐在汽车里或者轮船上，它们在开动的时候，我们的身体也跟着动起来了。汽车一会儿加速，一会儿减速，轮船可能在水面上摇摇晃晃。这时候，我们身体里的内耳前庭器官就开始工作了，它感受到这些运动变化，就会把信号传给我们的大脑。比如说，汽车突然加速，内耳前庭器官里的半规管就感觉到了这种速度的变化，然后就告诉大脑，嘿，身体在加速前进了。我们拿坐汽车来举个例子吧。当汽车在马路上行驶，有时候会遇到红灯停下来，有时候又启动加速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的内耳前庭器官就不断地感受到这些速度的改变。如果汽车一直平稳地开，我们可能感觉还好，但是如果汽车一会儿快一会儿慢，转弯还特别急，内耳前庭器官感受到的刺激就会特别多，它传给大脑的信号也就特别多。大脑收到这么多复杂的信号，就可能会晕乎乎的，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了。接下来我们讲第二个对晕车晕船有很大影响的因素，那就是视觉。我们在坐车坐船的时候，眼睛也没闲着呀，我们会看到车窗外的风景在快速的往后跑，或者看到轮船外面的海浪在不停的翻滚。眼睛看到的这些运动的画面也会传给大脑，当眼睛看到的东西和内耳前庭器官感受到的运动不一样的时候，问题就来了。比如说，我们坐在一辆开得很快的汽车里，眼睛看着窗外的树和房子飞快地往后退，但是我们坐在座位上，感觉身体好像没有动得那么厉害。这时候，眼睛传给大脑的信号是在快速运动，而内耳前庭器官传给大脑的信号却不太一样。大脑同时收到这两种不太一样的信号，就会觉得很困惑，不知道该相信谁。这种信号的冲突也会让我们感觉不舒服，容易晕车晕船。那为什么有的人晕车晕船特别厉害，有的人却没什么感觉呢？这和我们身体对这些刺激的适应能力有关系。就像有的小朋友跑步很快，有的小朋友可能跑得慢一些，每个人的身体能力是不一样的。那些经常坐车坐船的人，他们的身体慢慢适应了这种运动和信号，大脑也学会了怎么处理这些复杂的信号，所以就不太容易晕车晕船了。而那些很少坐车坐船的人，身体还不太习惯，大脑也不太会处理这些信号，就更容易晕车晕船。我们来总结一下，人会晕车晕船，是因为内耳前庭器官感受到的运动和眼睛看到的运动，这两种信号在大脑里打架了。再加上每个人身体的适应能力不一样，所以有的人反应大，有的人反应小。晕车晕船这件事虽然让我们感觉不太舒服，但是它也让我们了解到我们身体里这个神奇的平衡器，内耳前庭器官，还有我们的眼睛和大脑是怎么一起工作的。晕车晕船这件事在我们的生活中经常发生，它其实和我们身体的奇妙构造有关，而且了解晕车晕船的原因，对我们的出行也很有帮助哦。比如我们知道了是信号冲突导致的，就可以在坐车坐船的时候尽量让眼睛看到的和身体感受到的一致，像坐在靠窗的位置，眼睛看着远处，这样能让大脑收到的信号更协调一些，也许就能减轻晕车晕船的症状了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还想知道关于我们身体的哪些小秘密呢？可以告诉梦公主姐姐哦。